大哥，给我来个16套餐。你带走啊？带走。高盒的。高盒吧。那个肉要肥一点啊，大哥。谢谢大哥。大哥，来5块钱炸豆腐呗。哎，好嘞。谢谢大哥。干啥去？兄弟们，今天站起来了，瞅瞅，这是啥？肉，大把肉。这是啥？肉，这个肉。哎呀，再整份小豆腐，这小豆腐嘎嘎的啊，瞅瞅。好饿。一盒饭，大哥说了，大米饭没有了，兄弟，拿点饺子凑一凑。我说行。哎呦我的妈，上天了！哎呦，你必须得吃这肥的，那才香啊！哎呀，再来一块。这小饺蘸点汤。再搂口小把肉。香懵了。看这大肥肉嘛，大筋头啊。实话实说，这玩意儿你就得吃肥的，瘦的一点都不好吃。兄弟们，今天整挺好啊。